输了啦。天声听起来离我们其实它就在我们身边，它总是默默带给你关怀呀。在灾难来临的时候，张开力量的翅膀，奋力冲向最前方，它不顾一切成就生命。
天使听起来离我们很远，其实它就在我们身边，它总是默默带给你关怀啊，在灾难来临的时候张开力量的翅膀，奋力冲向最前方。